鹦鹉生日蛋糕制作过程：首先，饼干部分需要这些食材。家里鹦鹉奶粉放太久了，所以磨了一点滋养丸粉。之后就是准备好鸟宝爱吃的各类种子，也可以放点无壳粮。鸟宝爱吃的东西都可以。把食物倒进大一点的容器里，混合均匀。加入滋养丸粉和1小节香蕉。将它们混合均匀，太黏了就加粮食，不够黏就加香蕉。混合的食物不会散掉，能够成型就可以了。将这些分成3份圆球，分别压成圆饼状。这一步是在模仿我们生日蛋糕的3层蛋糕坯，尽量调整为3个大小一致。调整好后，可以再撒一点颜色丰富的种子。这样饼干烤出来会好看一点。之后放入烤箱，我的烤箱是烤了145度35分钟，盖了一层锡纸，不然容易烤黑。这就是烤出来的样子了。第2步需要准备这些。等饼干晾凉，就开始按个人的喜好放蔬果夹心了。我是放了1层无籽提子和辣椒。接下来就是蛋糕的装饰部分。我围了2圈的玉米粒以及1圈提子，再撒一些种子粮在表面，最后插上提前买好的蜡烛和小摆件，就可以给鸟宝享用了。